神经好大条，按赞、订阅、多分享。大家好，我是神经好大条林志豪医师。你有注意到你的枕边人会拱一拱，突然之间暂时停止呼吸吗？小心，他可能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哦。所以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啊，除了患者常常会打鼾之外呢，其实他们会突然之间会暂时停止呼吸。那这样子呢，其实会造成他虽然呢有在睡觉，但是睡眠效率非常差，导致他早上起来的时候呢，总是觉得没有睡饱，然后常会觉得头昏昏胀胀的啦，精神不好，不专注，那甚至有时候呢会觉得记忆力会比较差，那甚至在开车的时候也会容易出现车祸的状况哦。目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原因大概有3大类哈。第一大类就是我们讲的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那这通常呢跟我们的鼻咽的构造有关系有可能是你口咽附近的肌肉呢比较肥厚，比如悬雍垂啦，或者是你的舌头比较肥厚会后倒，那或是说我们呼吸道那个地方肌肉比较脆弱，会比较容易塌陷。那另外呢，鼻子呢可能有鼻中隔弯曲鼻塞、鼻窦炎之类的，会导致鼻子呢可能比较不好呼吸，这些呢都会导致我们所谓睡眠呼吸中止。那第二型呢叫中枢型的，中枢型比较在于是大脑，譬如说因为中风、因为失智、脑部的退化，导致我们大脑下达的命令没办法好好控制我们的睡觉时候的呼吸，所以导致的睡眠呼吸中止。那第3型的呢是比较混合型，就是它有周边型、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以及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那常常会发生在我们讲的除了中风之外，比如说他的下巴比较短，那脖子比较肥厚，这些人其实都会容易这些症状。睡眠呼吸中止目前治疗的方式其实有分程度啦如果说你是轻度的睡眠呼吸中止，通常我们会建议你的生活习惯的调整比如说减重啦那运动啦那另外呢，有时候侧睡都可以减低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些影响。那如果你是可能中度或重度，有时候我们会请你去耳鼻喉科去检查一下你的口咽啊或鼻腔这部分有没有我们刚才讲的一些构造上的异常比如说悬雍垂或是鼻中隔弯曲，这些有些可以透过手术啊、雷射矫正也可以达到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的效果另外有些口咽的那个矫正器可以把舌头稍微往前拉一点。那其实也可以让我们的呼吸比较顺畅这也是一个方法。那当然最标准的治疗方式，如果你有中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持续性的正压呼吸器带正压呼吸器是最有效可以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方法。那现在也有一些叫所谓的负压呼吸器效果也都不错。所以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的治疗是分阶段越来越多。那当然最后还有一种就是说它可能是构造上异常，比如它下巴比较后缩比较短那这个时候或是它有那个颜面的颅骨它有一些缺陷，都可以透过手术去做一个矫正来治疗睡眠呼吸中止哦。其实很多人说那我有睡眠呼吸中止不治疗会怎么样嘛？就是睡不好而已嘛可是其实我跟你讲，其实睡眠呼吸中止除了会影响到睡眠，其实你会常常在睡觉当中会缺乏氧气。那这些东西呢，长期下来会导致什么后果呢？第一个你慢性病的几率会增加，会增加高血压、糖尿病的几率，那甚至呢会产生中风或心肌梗塞的几率会增高，甚至失智也是一般人的2倍所以这些慢性病都会因为睡眠呼吸中止没有治疗而得到增加。那另外呢，因为睡眠呼吸中止会导致你白天精神很不好，所以我曾经有病人呢，他有很严重睡眠呼吸中止，他开车常常会出现车祸这是会非常危险的事情。所以我认为睡眠呼吸中止其实还是要积极的治疗，这样才能改善你的生活品质，也能够避免之后慢性病的发生哦。所以现在大家对睡眠呼吸中止有没有更进一步的了解如果你的枕边人有这样的现象请他赶快到门诊去做评估这样子他呢才能够有比较好的生活品质哦。那我们这样子下次再见哦，拜拜。